咳嗽厉害吗？爸爸已经阳了3天了。现在他的症状就是咳嗽，是吧？咳嗽挺厉害的，然后昨天还咳嗽出血丝儿来了。对，给他熬点这个米糊啊，止咳润肺的那种米糊。看我们准备的有银耳、梨，还有小米、百合，然后用破壁机给打一打。这个银耳呢是润肺的。百合、小米儿。好了。好浓郁呀，感觉。好了。看打出来有点像奶白色是吧？这个是爸爸的餐盘儿，爸爸单独着吃。半块包子，1碗粥，倒点这个蚕蛹。好了，吃饭了啊！吃饭吧，包子够吧？不够还有啊。什么馅儿的？我怕你再剩下小白菜。够不够啊，包子？吃完了等你说。好了，我们也要吃饭了啊！今天晚上晚饭很简单，包子还有米糊。包子。尝尝咱的那个米糊好喝不好喝？有点甜甜的，因为我买那个梨就很甜。还有梨吗？我们家里？虽然那个百合它本来是有点苦涩的，但是完全被那个梨味儿那个甘甜给覆盖住了，很清甜的感觉喝进嘴里。希望小伙伴们也要注意身体啊！家里有小洋人的可以多照顾照顾他，给他吃一点呀润肺止咳的东西，因为咳嗽确实是挺难受的。好了，拜拜。拜拜。